3月24号，我国知名的摇滚歌手谢天笑在欧洲被确诊新冠。他确诊的消息一出，也让无数粉丝为其身体状况担忧。谢天笑在去年年底前为筹备自己的新专辑前往意大利，但是在上周工作中发觉不适，低烧并伴有嗓子不适。他当即便进行了核酸检测，检测结果为阳性。他也在采访中提及欧洲对新冠的防治措施宽松，患病后他将自己隔离在酒店并积极治疗。他说在出国前已经在国内进行了新冠疫苗的接种，因此病情并不严重，症状较轻，并通过自己的社交账号跟粉丝报平安。在他近期的视频中，他整个人看起来都十分憔悴，头发凌乱，眼神迷离，并不断的咳嗽。他说目前他浑身无力，好在症状并没有加重，一切都算正常。不少粉丝留言希望他早日康复。谢天笑在国内与崔健、许巍等歌手齐名，还被誉为是新一代摇滚教父。他虽然在网络上名气不算大，但线下演唱会一直都是座无虚席，人气很高。这次他为筹备新专辑出国，没想到竟会在国外中招，也祝愿其早日康复，一切顺利。